本来说着两天一更来着，结果距离上一次更新又过了20多天了呢。以后自我介绍就这样好了。大家好，我是狼来了故事里的放羊小鬼。现在我以那个小孩的身份大喊，在这个10月份，我最少更新15期视频。最近没更新是因为前段时间直播和粉丝开玩笑说要去转身，结果我真的就去了，目前都2000多粉丝了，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瞅瞅。今天我们来讲暗影大人。上期讲到男主的会长来到圣地，同时除了他们以外还有另一个角色也来到了这里，没错，就是男主的欢喜冤家。自从天台一别后，两人便再没说过一句话。听说圣地同时也是一处温泉名胜，隔天男主抱着如果运气好的话说不定能独占整座浴池的想法踏入了这里，怎料到竟然有人捷足先登。没错，这个人就是公主亚雷克西亚。多日不见，公主用着比平常更轻的语气问道，伤都痊愈了吗？男主表示，你看我这健硕的身板就知道已经痊愈了吧。公主接着问道，所以波奇为什么会在这座城市？朋友邀请我来的，我想见识下女神的试炼，你知道那是什么活动吗？公主叹了口气，哎呀，波奇连这个都不知道你就来了。所谓女神的试炼，是在圣域大门一年一度开启的日子举办的决斗大赛。古代战士的记忆会在圣域被唤醒，挑战者必须和这些古代战士的记忆决斗。10年前就有一名流浪剑士召唤出了英雄奥利维埃，在那时成了相当热门的话题。听起来就像跟幽灵战斗一样的，好像很有趣。显现的英雄是按照挑战者的实力来的，若是自身实力太弱的话，也不会有英雄回应召唤。所以你也要参加吗？不，我是作为嘉宾被邀请到这里来的，还有以红之骑士团的名义来调查这里的大教主有些负面的传闻。负面的传闻是指，想要知道的话就加入骑士团吧，容我拒绝。两人的对话停了下来，维持了片刻沉默后，公主一双修长的腿浮上水面。我还以为你会窥探我的身体呢，像我这种完美无瑕的美少女在婚浴中可是很辛苦的，你可真是过度自信了，这里可是神圣的浴场，还有别一直盯着我的圣剑。公主不屑的冷笑，既然说自己的是圣剑，我看是蚯蚓还差不多。你觉得是蚯蚓也无妨，对我来说蚯蚓或者圣剑都无所谓，不过给你个忠告吧，凡事不能只看表面，被你视为蚯蚓的那个东西或许只是尚未出鞘而已。语毕，男主大喇喇的转身走出浴室。另一边，阿尔法独自伫立在大教堂之中，身穿黑色礼服的他凝视着英雄奥利维亚的石像。吾等只是渴望得知真相，你在这个圣域里做了什么？大教主杜雷克，你隐瞒了什么？倘若还能开口的话，真希望你能回答我，你是遭何人杀害？地位如此崇高的你竟然会被当成弃子，一切的真相只能静候明日圣域大门开启之时了。画面来到另一边，男主站在圣地的中塔上俯视着繁华的观景，不知过了多久要开始了吗？沉浸在这种气氛之中的男主开口轻喃，紧接着对着空气念到这与气氛相符的中二台词，这就是他们的选择吗？那便看真吧。语毕，男主变化成暗影的模样一跃而下，本想着只是来个漂亮的出场，结果身后居然有一个男人惊恐的朝他拔剑相向。为什么要挡我去路？难道你一直在跟着我吗？是来杀我灭口的吗？虽然不知道对方是谁，但这人身上有股淡淡的血腥味，而且是从教堂里跑出来的，一定是个盗贼吧，那就索性玩一玩吧。你以为自己跑得掉吗？暗影笼罩的夜晚是我等的世界，没有人能从这里逃走。语毕，暗影打了个响指，伴随着一个女孩的出现，迟到男的头颅瞬间飞向半空中。眼前的这名少女名叫艾普西隆，暗影的第五号成员，性格有些高傲，但在操纵魔力方面有着极其优秀的天赋。暗影大人，昨天的签售会上你已经知道那个计划了吧？以大教主德雷克为首，知道魔人秘密的家伙都被刽子手杀了，刚才收拾掉的人是主犯的手下，因此我们准备展开 B 计划，请问可否执行？暗影心想，那鬼计划全是古代文字，谁看得懂啊？不过居然还打算玩间谍游戏的话，那就配合他们吧，无妨，不过你们应该做好觉悟了吧。大家都是想明白了后才做出的决定，不管是与教会为敌还是背负更重的恶名，那你们尽管去做便是，我会以自己的步调行动的。语毕，嗖的一声，暗影消失在了黑暗中。好的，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了，感谢各位的观看。这一期视频是早上录的音，一早上我初中同学就待在我房间里，所以我录音的时候很是别扭，毕竟中二的台词挺多的，每次录完一段中二的台词后，我都会瞄他一眼，他都以微妙的笑颜看着我，搞得我很是尴尬，所以这期就讲到这里吧。下午陪他吃个饭，就让他滚回家去，今天大概率是会双更的，喜欢的话不要忘记数字301波，那么我们下期见，拜拜。